好了，各位啊，接下来讲一下，最后我们讲一下这个 AI 工具包怎么去使用啊。我会给到你2个工具包啊，其中有一个是咱们的 AI 课程啊7天训练营完整的一个工具包，第2个是入门的资料包。如果说你是零基础的啊，你是没有做过外贸的，那你先学咱们送给你的那41节的入门的视频课啊，去学这个入门的资料包怎么去用啊。好，放大一点啊，怎么去用啊？入门的资料包其中包含有很多，你们需要用的是不是哪些？用的是报价单的一些发票，就怎么去学这个报价单，怎么去报价啊，怎么去装箱单，怎么去学这个，怎么去做这些商业发票，用这些模板啊，把这个模板拿去啊，改成你自己的就可以了。所有的模板都在这里面，还有一些社交媒体怎么去注册啊，怎么去使用，这些都在咱们这个啊，还有怎么去注册企业PayPal啊。还有SOHO企业邮箱怎么注册 ，Outlook 邮箱怎么注册，所有一些基础的东西全部都在这个里面啊，各种模板，这个是入门的资料包。咱们更加重要的是咱们 AI 工具包，把 AI 工具包打开，里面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先讲一下这个是7天的啊，每一天的有，比如说第1天是建账的，有建账的步骤，这个是 Xman 的啊，脑图的。如果说你没有 Xman 的，你去某宝搜索 Xman 的，去买一个几十块钱正版的，我建账的一些方法。这些都是了解一下就行啊，不需要了解啊。最后怎么做？我们这整个的一个课程大纲、学习框架，这是第1天的。第2天是选品的啊，跟选品所有有关的选品都在这里，还有我们的一个选品打分表，选品打分表怎么去打分也在这里。这是第3天的社媒 B2B 销售漏斗，还有你的产品关键词的这个样表，国家域名的后缀，在我们搜索的时候，我们得知道它的域名后缀是哪一个，精准去开发。领英的关键词表也在这里。关键职位表也在这里，脑图还有背景调查方法，你结合咱们的背景调查的这个课程去学。第4天社媒啊，卷死对手开发啊，整个批量开发后的方法，还有 WhatsApp 的开发技巧，怎么去注册社交媒体啊，脸书的公众主页都在这里面，包括领英的方法全部在这里面。好，第5天是开发性和成交后的 SOP， 做外贸的3个阶段，以及开发性的模板，社媒怎么去加人，怎么去 AI 产出都在这里面。但是这个指令啊，这个文档这一块啊，建议大家就看这个大集合，我们的 AI 工具操作指令啊，一会儿我会详细讲一讲。还有这是第7天的关于怎么去报价，怎么去成交，怎么去印定砍价、逼单都在这个里面。第7天是社交媒体自动产出的。社媒的全部都在这里面，还有我们最重要的是什么呢？我们这个选品打分表嘛，第2个是一个选品数据表，这个是我自己做的一些筛选啊。如果说你对选品有要求的话，你可以看一下我的选品数据表作为参考一下。如果你没有要求，你本身有产品的话，你就不用看这个了。最重要的是这2个东西啊，这2个东西，我们所有的指令、所有的工具、网站全部都在这里。这是我们买域名的地方啊，这个地方能用阿里配。这个是我们买主机的，买服务器的，这个是主机服务器，这里能够领优惠券的，这个是查询我们的这个品牌名商标有没有被注册的，这个是 AI 生成品牌名的，这个是用 Gamma 来做产品手册的，英文产品手册的，这个是 AI 生成 slogan 的，生成 slogan 标语的，这些第2部分是咱们的这个指令啊。AI 所有的指令全部集合在这里，建账的指令，中文的、英文的，你改成你自己的就变成你的了。再往下走啊，这个是 AI 生成英文产品手册的一个指令，英文的，先做中文的，然后再用翻译软件给它翻译成英文。这个是确认客户画像的指令，我们得知道咱们的目标客户是哪个类型的，是批发商还是说是线下的一些卖场，或者说是纯贸易商，对不对？这个是提炼卖点、价值点。我们在写开发性之前啊，你需要去提炼大概20个价值点、卖点，以及市场情报。这个指令在这里啊，中文的，把它翻译成英文就行了。这个是咱们写 AI 开发性的一个指令，写 AI 开发性的一个指令，你可以把它翻译成中文啊，先用中文的也行，用中文的把这些改成自己的。你把这些标黄的内容以及下面的价值点给它改成自己的，然后就这份开发性就写成你自己的了。好，这个是我们一些 AI 谈判的一些问题，包括 AI 谈判的指令，告诉他现在是谁，然后遇到什么问题，接下来怎么去输出这个解决方案，对不对？英文的，还有我们社交媒体产出社交媒体的一个指令，把黄色的全部改成你自己的，明白了吗？还有海外短视频怎么去产出的指令也在这里。这是所有的指令全部在这里，这是指令这块，还有社交媒体怎么去加人啊，打招呼的话术，领英的、WhatsApp 的、Facebook 一样的方法都在这里。第3块是跟选品有关的，这个是查你的产品的海关编码的，这个是咱们
官方的海关数据，能够查到出口数据的，用来选品这一块，选品课程结合这里来看啊。然后新产品开发的一些网站啊，了解一下。如果说你的产品是普通消费品啊，通用消费类的啊，可以看这个。如果说你是工业品或者说大型机械设备的话，那用这个的方法的话就不太适合。通用消费的可以适合。然后是脸书的投流的，在这里面能够查得到所有的这个脸书上你的竞争对手投了哪些广告，全部能查出来。这是 TK 啊，我们去判断产品的热度，关键词的工具啊，还有这个用我们自己的渠道去买，便宜很多啊。然后接下来是谷歌开发的一些工具啊，插件，这个是谷歌的应用市场，你所有的插件都在这个应用市场里面搜索，这个是你的插件列表，就你已经装了的。比如说你要搜索阿波罗，对不对？你在这个谷歌应用市场里面把阿波罗这个复制过去，然后来添加到你的插件，把这个添加到之后，这个开关打开，然后直接能用了。这个是阿波罗，这个是 Snowy 用来插邮箱的，拔邮箱的，这个也是用来拔邮箱的。这个你可以用插件，也可以用网站。如果是星号的话，就尽量不要用插件。领英星号尽量不要用插件，这也是插件。这个是领英用来拔邮箱的插件。安装方法你看这里就行了，然后如果你是星号，你的领英是星号，你想拔邮箱就用这个网站，直接输入域名，用咱们这个课程里面的方法就可以了。这个是查你的领英账号权重的。如果你是星号，你要看一下你这个号目前的权重有多少，不定期去复查一下你这个号目前来说权重到了什么阶段。这个地图插件目前涨，但是有点问题，这样用不了过一段时间再看看。这个猫头鹰也是领英拔邮箱的。好，然后第二块是谷歌开发的指令，所有的谷歌开发指令，我们在咱们的视频课程里面用到的常见的、有效的这些指令全部都在这里啊。第一块是海关数据哪些英国的、北美的国内的怎么去找这些是所有海外的 B2B 网站开发客户的。这边是俄罗斯的渠道开发俄罗斯客户的还有一些俄罗斯本土网站，这些一定要重视尤其是你做的产品比较专业、比较垂直，去找批发商的找工厂的。行业网站、行业的论坛在这里面都会有，这些网站一定要用起来。俄罗斯的。然后第9块是一个外贸背景调查怎么去调查竞争对手，调查公司调查你的客户的公司，欧洲的企查美洲的企查，怎么去查对方的网站、客户的网站以及竞争对手的网站流量，在这里面都有剖析这个也可以就买一个我们的这个渠道，18块1个月。俄罗斯企查怎么去查客户查客户的法人，查客户这个公司，俄罗斯这个公司它多大规模，它目前属于什么一个情况，都能查得到。海关数据上面也有这些是查网站信息的，刚才上面的一样。接下来第10部分是免费的 GPT GPT 是不需要注册的，这一块是不需要注册的，大概有5、6个。如果说你今天打开这个不行，你用下面这个或者用下面这个总有一个能用的你想去里面买一个也行，好像一个月就是几美金嘛。这个是免科学的就是这些网站，这是咱们的 AI 工具包所有的指令、所有的网站、所有的工具都在这里面，所以这份文档是最重要的这一份文档是最重要的。你别的每一天的你不需要去打开，不需要开研之前都不需要用，但是这个这个是最重要的，这个你要用的。还有一个是 AI 工具渠道的购买，我们目前要买的除了一个建账的服务器域名要买，还有几个东西这个SEMrush这个东西。SEMrush的，你根据这个链接去买，18块钱1个月，打造我们的关键词库非常重要，也可以用来去研究竞争对手的网站。第二个是我们 AI 作图是需要使用到这个 Canva， 也用咱们的渠道69块9，用咱们的一个渠道。这个 Gamma 的话，暂时用免费的也可以也免费的也可以，你也可以用我们的渠道去买一个。暂时用免费就可以了。然后 VK VK 如果说你注册不了，你收不到验证码，你也用这个渠道去买一个。最后一个是短视频这块的话，暂时的话也不需要你用免费的也可以，我用免费的渠道用这个也可以。就暂时我觉得，除非你有很大的需求量我觉得也可以用这个，就是咱们需要购买的。这个就是咱们所有的这个 AI 工具包到底怎么去使用有问题的话，咱们的社群里面可以提问